丈夫向女人坦白出轨女仆，女人听到后气急败坏，女仆不仅是未成年，地位还不如她，女人气到浑身颤抖。虽然丈夫确保会给她高额的离婚费，但她坚决不同意离婚，因为那点钱根本不够她过纸醉金迷的生活。但丈夫还是坚定自己要和真爱私奔的意向。于是当丈夫离开后，女人毫不犹豫地打电话给 FBI， 举报丈夫是金融骗子。很快丈夫就被捕入狱，因商业欺诈的性质严重且证据确凿，丈夫感到走投无路，在狱中自杀。女人虽然一手断绝了丈夫的路，但自己的生活也一落千丈，不得不变卖家产，无法再像从前一样当豪门阔太。那时的她还不知道，所有命运馈赠的礼物都已在暗中标好了价格。一贫如洗的女人只好摆地摊为生。这个身材高挑、气质优雅的女人，在路边摊落寞地卖着鞋子，从她的穿着打扮可以看出并非一般人。遇到的顾客却发现是曾经一起聚会的贵妇，她感到抬不起头。从买奢侈品不眨眼到卖鞋子，心高气傲的女人咽不下这口气。要知道，她是一个宁愿坐在宝马车里哭，也不愿意坐在自行车后笑的女人。但女人暂时没有了经济来源，虽然曾就读于名校，但因为富豪丈夫的求婚半路就辍学了。婚后养尊处优的日子也让她不知进取，没有一技之长的她只好又赶来投靠妹妹。虽然妹妹家已经装修得相当不错，但在女人眼中还是形同贫民窟。妹妹在超市打工，男友是一名汽修工，放在从前女人避之不及，现在女人还得寄人篱下，真是今非昔比。女人急求一位真命天子好让她摆脱贫困，但看着妹妹带给自己的相亲对象，身上仿佛散发着馊味，女人感到身心不适，她连手指都不想接触到她。接着相亲对象又介绍了一个前台工作给她，女人想都没想就拒绝了她，表示自己还要继续升学。妹妹男友和相亲对象一脸不可置信，不理解她究竟是怎么想的。女人当然没有条件再回学校读书了，只是让汽修工的朋友给自己介绍工作，她实在看不上眼，于是继续编造自己的理想。听着相亲对象连她的专业都弄不清，女人的白眼都要翻到天上去了。妹妹男友倒是看穿了她的心比天高，认为她落魄至此还要装逼，只是看破不说破。女人当然不肯委屈，但还是瘪嘴忍受和他们合照。她时刻告诉自己，终于一天要东山再起，这里的一切都是暂时的。在妹妹的建议下，女人吞下了长期服用的镇定剂，咬咬牙接受了牙医前台的工作。来前台上班的第一天，女人就感到身心俱疲，接到手软的电话，让女人整个人随时要爆发，只能靠镇定剂来续命。她偶尔会神志不清的自言自语，显得有些神神叨叨的。在前台工作上手后，女人收到了第一个追求者的邀约，竟然是她的牙医老板。牙医老板约了女人一两次，就开始霸王硬上弓。You should be proud. You've made a conquest. 女人慌乱的把老板拍打到一边去，她再也无法忍受待在那里。但是刚拒绝了男人的女人，转头又开始找男人。她还是适合当捞女，年轻时追女人的人可以排到法国。如今的她虽年纪不轻，但仍然风韵犹存，凭借自己的姿色和野心，女人坚信自己可以在富豪圈内杀出重围。于是她开始找女伴介绍她去派对。女人梳妆打扮好，兴高采烈地来到派对上，却发现派对的规模和等级实在太次，与从前自己参加的派对是天壤之别。就在这时，女人听到了她未来的真命天子的声音。看着眼前这个文质彬彬的男人，女人的心中激荡起了水花。她打量着男人全身上下的服饰，没有一件不是奢侈品，男人也有来有往地回应她。二人相见甚欢，都认为对方才是配得上自己的优质人士。原来男人是个外交官，但曾经离过婚，但女人为了掩饰前夫的污点还有现在的难堪，只好撒谎说自己的丈夫是因心脏病去世的，还抬高了自己的身价，介绍自己是室内设计师。巧合的是，男人新买的房子正需要设计师来装点，便邀请女人来他家。女人回到家后开始了漫长的等待，她吞下一片又一片的镇定剂，以缓解紧张不安的心情。但男人的电话还是没有来，来的却是妹妹的男友。原来妹妹在派对上有了一夜情，被第六感准到不行的男人发现了。Next time don't drag her out the party so she can meet men. 听到妹妹男友对自己发脾气，女人也不是省油的灯，直接回击他道。But if she has a brain in her head, she'll dump you in the garbage. 女人还不忘贬低一番妹妹男友。回过头来又和妹妹吐槽，她怎么总是要找这些失败的混混当男友，比如女人最嫌弃的妹妹前夫也是一样的下等货色，要不是这些混混男友拖了后腿，他们才不会过得这么差劲。男友听了气得摔门离去，妹妹对男友的心意也开始动摇了，更何况男友那么责备自己，她在羞愧和厌烦中选择和派对上的一夜情在一起了。在这场闹剧中，女人终于接到了她梦寐以求的电话，但她还做作的要叫停，为了显示自己当设计师很多事忙。 Can you just hang on a moment? I'm just in the middle of something. 随后女人费劲地清了清嗓子，才开始和男人通电话。不出所料，男人当下就约女人出来看豪宅。看着这宽敞又明亮的地方，女人的心境都开阔明媚了不少。没想到男人接下来的话更是动听，男人开始和她分享自己的未来计划，她将要进军维也纳的政界。女人在她身边既体面又大方，
是一起合照最上等的人选。女人被这份惊喜砸得不知所言，这正是她孜孜以求的理想生活。但现实总是事与愿违，还没等女人入住豪宅，就在她和男人驻足在橱窗外看戒指时，女人最嫌弃的妹妹前夫出现了。眼看妹妹前夫就要大嘴巴地抖落出坏事，把女人因金融欺诈入狱的前夫说出来。 I could have had my own contracting company if it wasn't for you and that crook you met. 原来妹妹和前夫曾中了彩票，还将得来的奖金全都给女人的前夫投资，但女人的前夫入狱后这笔钱也打水漂了，妹妹和前夫也因为这个矛盾分道扬镳。得知妹妹前夫是来搅局的，女人赶忙极力阻止她继续说下去，但妹妹前夫像是故意来砸场子的，非要说出女人还有个儿子的事情，让女人和她的男人难堪。在男人的追问下，女人只好无奈地承认她和前夫是有一个孩子。这下男人傻眼了，要不是突然冒出来这哥们砸场，他就成了倒霉的接盘侠。这背后还有多少利益和污点是他不知道的，男人竟然就傻傻地相信女人，还要娶她回家。果然在男人的车上，女人听到了令她心碎的话。男人感到非常恼怒，这样的欺骗实在太过分了，但是女人还是在为自己辩解，在努力挽回男人的心意。女人的声泪涕下体面全无，但得知真相的男人还是毫不留情地将她扫地出门。就在这时，女人神神叨叨的一面展露了出来，一直以来她靠吃镇定剂维持的体面也终于被撕破了，因为没有人能在她的背后做忠实的靠山，她不能忍受再从高处跌落下来，这美好的幻想正是男人带给她的，现在一切全都像高空坠物一样砸碎了。女人的嘴巴一刻也停不下来，她要求男人立即停车放她下去，男人也毫不留情地开车扬长而去。女人狼狈地收拾着自己的钱包，甩着凌乱的金发，又昂首挺胸地向前走去。当她回到妹妹的家中，看到她和邋遢的男友重归于好，小两口甜蜜的样子刺激了女人，但她仍然用尖锐的语言嘲讽他们。一向宽容的妹妹也变得不开心起来，对女人的讽刺表示不满。女人再一次用她的谎言伪装了自己，她说自己就要成为外交官夫人了，即将风风光光地离开这个贫民窟。女人洗完澡后，顶着湿哒哒的头发走出门，来到街上，坐在长椅上，失魂落魄地开始自言自语。她的精神失常吓得路人避之不及，但她还是在滔滔不绝地讲述着自己从前的生活，纸醉金迷又充满了无限的向往。女人的前半生都是华美袍子上爬满的虱子，相比起她的奢华生活，妹妹显然过得不如她，但是妹妹懂得知足常乐，即使情感和生活也有不如意，但她很快就能安于现状，好好的生活下去。反观女人，她心比天高，却被命运当成了傀儡，最终只能依靠镇定剂强行恢复正常。想必这样的日子是痛苦不堪的，但她却以灵魂作为奢华生活的代价，受到了虚荣心与欲望无尽的折磨。